北京时间9月25日，莫德里奇成功当选2018 FIFA 年度最佳球员，打破了梅罗在该奖项长达近十年的垄断。而莫德里奇发表获奖感言时，也感谢了自己的偶像博班，惹得台下的博班感动落泪。在这个非凡的赛季，无论是在皇马还是在他深爱的克罗地亚，都收获到了快乐。莫德里奇由衷地说道，在这样特别的时刻，我要特别感谢我的偶像博班，他是我所有动力的来源。1998年他是克罗地亚国家队队长，他参加了当年的世界杯，并最终获得第三名。那支克罗地亚队给了我们希望，让我们相信我们能在俄罗斯做出一番事业。我希望今天的克罗地亚也能影响后代。我获得这个奖项只是可以证明，我们每个人都可以成为最好的，通过努力工作，坚持信念，并能为之牺牲，所有的梦想都能成为现实。此时台下的博班已经止不住眼里的泪水。兹沃尼米尔博班 Zvonimir Boban 生于1968年10月8日，克罗地亚足球运动员，司职中前卫，曾效力于意甲 AC 米兰足球俱乐部，是 AC 米兰历史上代表球队赢得荣誉最多的外国人，四次意甲联赛冠军，三次意大利超级杯，一次欧洲冠军杯，一次欧洲超级杯。在米兰，博班度过了九年辉煌的时光，参加了178场意甲联赛，打进20球。随着博班年龄渐长，表现日渐下沉，而 AC 米兰在1996年以后更长期排在联赛中游，使博班等一众球员失去了重要位置。1998年世界杯，博班虽然随国家队取得世界杯季军，整体表现却不尽人意。他被外界指责在世界杯四强赛对法国时，因解围失误使法国队取得进球，为克罗地亚无缘决赛埋下伏笔。之后季军赛他更因伤患没有上阵。世界杯后 AC 米兰展开重组计划，把大批旧球员放弃，博班乃其中之一。2002年博班宣布退役，开始足球评论员工作，他随后进入萨格勒布大学进修学位。许多人认识博班并不在于足球场上的表现，而是因为其政治思想和对克罗地亚民族主义的支持立场。他被外界认为是极端的爱国主义者，曾公开趁辱克罗地亚，在危急关头时他愿意为国捐躯。他也曾经公开指责南斯拉夫内战只是令克罗地亚人受苦，